在很久很久之前，有一出戏叫《我左眼见到鬼》。有时都不知道是人生如戏还是戏如人生，不知道由几时开始，每晚差不多12点我就开始头痛，看东西开始蒙，还有重影，就算眨几多次眼，滴几多眼药水都是没有用。我对眼干到好像窒息一样，眼球好像随时裂开，啊好痛啊，我左眼睛眶整只甩了出来啊。唉，心想算啦，都就回到家了。突然间有个白影在我面前很快地飘过，他还越走越近，正当我想掉头跑的时候，他很大力地拍我膊头，大康大到蒙查查，不如做矫视了。